大家好啊，这里是陆小河拼音书。今天对于我来说是新年的第一天啊，也是让我沉思的一天啊，也是呢，对于我而言是美好的一天。何为美好呢？是因为有很多个好消息，每天都要传递好消息啊。今天2021年啊，新年的第一天，真的是很多个好消息。所有的好消息都来自于白宫啊，来自于这个我们的川普总统啊，蓬佩奥国务卿啊，真的是非常令我感动。我说了是让我沉思的一天，所以今天我想了很多个问题，我要跟大家分享。第一件很好的消息或者是很好的事情是，川普总统发表了一个新年的演讲啊，这个演讲其实很简单啊，但是呢就是释放出美国传统价值观的光芒，真的。第一个意思呢是详细的描述了这个2020年啊，2020这一年，美国的遭受的中共病毒的击打，然后美国人民，白宫还有很多个医药公司、医疗研究机构总之是全美国人民吧，创造了一个什么，在最短的时间之内这个找到了这个武汉病毒的疫苗，而且在年底之前就已经向全国推广，每个美国人都可以享受到免费的接种，这是一个奇迹啊！他反复说这是个 miracle， 是一个奇迹这说明在如此充满灾难的2020年，美国依然充满了医学的奇迹上帝依然眷顾美国。所以接下来他就讲第二个意思这个第二个意思对于我们这些有信仰的人、基督徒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他说这个任何时候都要持守我们的信心他告诉全美国人民，尤其是那些爱国者、那些传统的基督教家庭的美国人民要继续虔诚的敬仰神继续的赞美，继续的祷告，真的是未来最好的一切就会来临。要把美国人的生活交给上帝，要把我们的命运、我们的生活、我们国家的前途、我们的宪法要交在上帝的手上这是我以前不断的在文章里面在平时的这个跟大家分享的视频里面我都在说的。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是很难的一件事情中国人叫做什么呀？就是叫做人生不满百是吧？常怀千岁忧这是个悖论，你说是不是？常怀千岁忧，人想问题想得很长远，可是呢，人的时间呢，它非常的有限，就几十年的时间，这构成了一个灵魂的张力，它也是一个灵魂的困境。这时候你发现人，你再聪明的人，你再有钱的人，你再有权利的人，其实你在这个宇宙洪荒和这个伟大的时间和空间面前，你真的是不过尔尔你真的是非常的渺小。这个时候，你最重要的方法应该是学会向上帝交托，然后做好自己的事情所以向上帝交托，凡事谢恩，凡事仰望上帝，是在此时此刻是变得如此的重要。为什么说我今天是令我沉思的一天呢？我想起我这些年，我大概已经坚持了5到10年时间了，我每天都写沉思录接下来我会出版的。我就觉得很多个事情在这个时候让我过去的工作、过去的思考我的灵魂的想象力在此时此刻变得非常的有价值，至少我看见了我自己的价值通过川普总统这样一个新年的演讲，在任何时候，尤其是在困难的时候，在苦难充满我们这个世界的时候，在你看不到希望的时候，在你这个持续的遭受魔鬼的攻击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的向上帝的信心，你的交托的信心，真的是变得如此的重要，没有什么东西比这个更大，真的。所以川普总统真的是一个非常好、非常好的一个基督徒。所以我为什么说引起沉思呢？我就想起我们这几年时间呢，我看到有大量的我们只说华人别人的这个说英语的基督徒，我们也进入不了人家的圈子我们都不说，我就说华人基督徒，很多基督徒他根本就不理解川普他根本就不理解
川普在做什么，根本就不理解我们的信仰到底呈现一个怎样的风景。我们的信仰大多数都是什么？要么是你就按照过去的拜菩萨的习惯啊，求财免灾。过去的时候我们是跪在一个庙里面，跪在一个蒲团上面，或者跪在一个泥塑的木头雕刻的这么一个偶像面前。现在呢，我们是嘴巴呢是呼求耶稣的名字，然后呢继续求财免灾。真的过去你想想，你以前去寺庙里面，你也要烧香，烧完香以后，你还要去给点钱给那个庙里面，是不是？这个今天你成了基督徒，你在教会里面，你星期天去祷告，完了以后你要呼求耶稣的名字，完了以后你也会奉献，但是你的观念秩序并没有变，你理解不了什么叫信仰，真的。信仰是对灵魂的破碎，是对我们的人的灵魂的破碎，对人的观念的陈旧的观念的破碎你的旧有的观念秩序一定要过去我说过无数次的一个例子，如果你理解不了什么是信仰的话，那么请你再回头再阅读亚伯拉罕的故事，尤其是阅读亚伯拉罕献以撒的故事。亚伯拉罕献以撒，他也就这么一个独生子，那么大年纪。首先第一，他从情感上肯定舍不得，无论是血缘情感，还是生命情感，还是伦理情感，他都舍不得。尤其是从伦理学的意义上，你这么一个老迈的父亲，你把自己的儿子献给上帝，把他放在一堆柴火上面，要把他献祭。献祭是什么意思？我们献祭，你比如说用一个羔羊来献祭，你一定要把这个羔羊要杀死。那你用你的儿子献祭，那你要把你的儿子杀死。你从人的伦理学，从人类的成文法的层面来看，亚伯拉罕在那一时刻他就是个杀人犯，对吧？但是他又是我们的信心之父，这里面有个巨大的一个观念的冲突，就是我们按照我们已有的这个伦理学的观点，已有的美学的观点，已有的观念秩序，我们在理解亚伯拉罕，你是理解不了的，你理解不了你不要以为你觉得亚伯拉罕是信心之父，你就能读懂他，读懂不了。所以我推荐过无数人一本很小的册子，就是《恐惧与颤栗》科尔凯郭尔的一本书，他就是研究因为亚伯拉罕是个人嘛，那科尔凯郭尔作为一个思想家，他也是个人嘛，他用一个人对另外一个人的心灵的体察，他看见了亚伯拉罕在当地的恐惧与战栗，就是你面对这样的一个，你根本用人的理性，用人的伦理学，用人的美学，用人的血缘的那种习惯，你根本就理解不了亚伯拉罕为什么要这样做，上帝为什么要他这样做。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只有一个办法是对的，你就相信另外一句话，耶和华所要的祭，这句话太重要了，是不是？是什么呀？有的地方是翻成耶和华所要的祭是忧伤的灵，有的地方翻的不一样耶和华所要的祭是破碎的心。所以你要破碎，你要忧伤。你看圣经传统，它是有一个除了赞美诗以外，它有个另外的伟大的传统，就是哀歌的传统。就是我们要进入这个所谓的悲剧，进入哀歌传统。你看见这个川普总统今天的格局，你用你的传统的伦理学的观点，你是理解不了他的。很多个人，华人基督徒不支持川普，他骂川普，他甚至去支持一个满口都是谎言的拜登。为什么呀？因为你从你的伦理学的角度，你觉得拜登比川普更好，否则你无法解释为什么你要支持拜登而不是川普。所以有很多个事情，我说了，今天是让我沉思的一天。那第二个好消息是什么呢？还是与川普有关。白宫今天颁布了2021年的第一部法案，叫暴风法案。这个东西看上去好像跟这个当下的巨大的政治的纷争大选的这个纷争没什么关系。其实你仔细想想，它非常有关系它是一个看上去很简单的，但是排在这一年的第一天的，而且在这一年里面，接下来再过5天就会决定到底谁最终会成为美国人的总统到底是川普连任，还是一个满口都是谎言的通过舞弊来获得多数选票的拜登。所以你在这个问题上，他为什么这一天要搞一个暴风法案呢？风暴法案呢？是不是风暴法案？不是暴风法，风暴法案。这个很有意思看上去它好像是说是应对这个风险呢，应对这个灾害尤其是应对自然灾害的风险的一个危害。但是它此时此刻放出来这么一个风暴法案，我觉得真的叫做自有它内在的一个张力
真的，今天的美国就处在一个巨大的选举风暴、巨大的政治风暴。真的是，今天的美国不再是两党之间的一个可以妥协的这么一个美国，今天的美国是个正义与邪恶的一个抗争，是上帝的这个。是什么光明之子与黑暗之子的抗争？今天的美国到底是保卫美国，还是什么摧毁美国的这么一个战争？这不是风暴又是什么呢？是不是？你就知道川普总统这个人做事情绝对是有张有弛啊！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看见这样的一个法案出现以后，我真的是我心里是怦然心动啊！我觉得川普他绝对不打无准备之仗，他早已做好了准备，即将来临的一场巨大的风暴，远远不是1月6号就终止啊！无论是川普在1月6号有面对怎样的一个结果，接下来美国都掀起一个巨大的风暴。我是建议啊，尤其是生活在美国的人，一定要做好准备，真的是，无论是哪一方面，生活的、政治的。公共生活的、教会生活的，都是面临巨大的风暴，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美国那种岁月静好的日子过去了。我知道很多个美国人包括在很多个美国在生活的华人，大家都习惯了那种这个中产阶级的优渥的生活方式。在明亮的海边有一个这个充满鲜花的、开满鲜花的房子，然后开着你的这个便宜但是又很好的大皮卡。完了以后有自己的农场，是不是吃了健康的食品？这种优渥的中产阶级的生活，实在让人太迷恋了。时间一长，你都忘了你是一个有限之人，你是忘了生活在一个悲惨世界，你忘了刚刚过去的2020年充满了战争，充满了瘟疫，也充满了饥荒，而且你忘了接下来的美国面临一个巨大的风暴之中，真的是。所以我觉得川普总统通过这样一个最新的排名第1号的第1号法案。风暴法案真的是强烈的提醒美国的爱国者做好准备战斗，真的，这才是我们最要做的事情。基督徒他首先是战士，你一定要记住耶稣说的特别的准确。耶稣他的确给我们带来了伟大的这个登山宝训，每一句都是那么的释放出真理的光芒。但是他马上又说他说他是要成全律法。律法的一笔一画都不能勾销，他不是来摧毁律法，他是成全律法的。所以你作为一个上帝的选民，你第一个角色应该是亚伯拉罕这是我认为的。第2个角色应该是什么摩西，对吧？第3个角色应该是谁啊？应该是约书亚。约书亚是什么呀？无论是约书亚还是摩西，甚至包括后来的大卫，甚至包括后来的保罗。和这个彼得，他们都是勇士都是战士，真的是我们一定要记住，基督徒，而且是首先是战士然后才是福音的传播者。否则的话，你如果失去对真理的信心，失去你的勇气，失去你的智慧，你的所谓的爱就会被你人类的那种人性的有限性和幽暗性所遮蔽，然后最终你会发现，你口口声声倡导的爱根本不是耶稣之爱，而是你的虚荣心，而是你的自我为意，而是你曲解真理，而是你忘记上帝的公义，而是你把上帝的正义排除在外，而是你的正义是在你的脚前，而不是在天上。真的是圣经的传统，圣经的话语，真的让我们这些人叫做无处可立叫做无处可藏。你只要愿意思考自己，你只要愿意沉思自己，你真的你会发现你一无是处，你没有一个地方你是对的。所以我说的就是人类其实就是5大特点嘛，就是有罪有限、无知无理无耻。你没有一件事是对的，你既没有知识，你也没有伦理你也没有力量。而且你处在一个挥之不去的有限和有罪的状态，你的每一个念头都是敌基督的。我跟你说，所以人要真正成为一个基督徒，成为一个生活在西方社会里面能够融入他们传统的这样的一个基督徒，其实是很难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说了，就是你生在美国，你第一记住的，你要战斗，你要勇敢。你没有勇敢，一切都没有，就是这样的。无论你是传福音，你还是持守你的内在的信心，勇敢是第一位的。所以我今天在推特上写了一个推文嘛，我觉得我描述的很准确。我觉得人在我们所面对的世界是一个悲惨世界，我们面对的是一个由罪人统治的世界，真的是撒旦他在地上作王所以有些人特别喜欢用一种
更加高迈的话，比如说我就很喜欢一句话：洪水肆虐之时，耶和华这个是坐着为王。但是你要知道，耶和华坐着为王这句话，它有一个伟大的时间想象力，它就是囊括了两件事物，一个是生，一个是死，知道吧？就是在当死亡和生存同时成为一件事情的时候，耶和华是坐着为王。是这个意思，他并没有说在我们这个有限的世界，在这个有限的世界里面，有的时候由于人类的有罪，由于人类的有限，由于人类的无知、无力、无耻，往往魔鬼他会暂时得胜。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那么今天这个世界，你看到没有？中国这样的习近平这样的垃圾，他居然看上去孔武有力，居然看上去可以横扫世界，居然可以用他的金钱和美色那收买西方世界那么多有着基督信仰传统训练的政治家和各路的知识分子、各路的艺术家，全都跪在习近平的这个面前。这个时候正义在哪里啊？所以你要知道，这个时候你需要的不是你自我为义，而是你要战斗。如果你真的相信你是上帝的选民，这个时候最正确的方式就是战斗，而不是你表演你的伪善。所以我说你如果是一个管道工，你这个时候想到的应该去维修，对吧？如果你是一个清洁工，你这个时候想到的应该是去打扫，是吧？如果你是个律师，这个时候你应该想的，你应该是去勇敢的站出来为真理说话，去捍卫正义，去打官司。你看人家美国的基督徒巴维尔这个谁林伍德，哪个不是基督徒他们非常的勇敢，你说是不是最后还说了一句话如果你是个军人那么你此时此刻你想到的唯一的姿态应该是战斗再战斗所以你看美国人都这么说的川普为我们而战，我们呢为川普而战，永远都是战斗这两个字。所以我们有时候有很多东西是不对的真的是不对的我们一定要反思自己最后我还说了一句话，我说如果你承认你是个基督徒，你要随时随地做好殉道的准备，因为这是个罪人统治的世界。你如果说你真的热爱上帝的话语，真的相信耶稣就是真理，就是道路，就是生命，那么这个世界给你的绝对不是鲜花，绝对不是掌声，绝对不是红地毯，而是刀剑，真的，而是口水，真的，而是对你的无以复加的侮辱，甚至要剥夺你的生命。所以否则的话，为什么耶稣他要说那杀身体的你不要怕他那只有那杀身体同时又杀灵魂的人你才会怕他。这说明我们随时随地面对魔鬼的杀戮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否则耶稣他为什么要提醒我们呢？所以我从今天的这样的川普总统所做的两件事情，我就知道我真的引起我一系列的沉思在某种意义上我在过去这么几年，我一直观察川普总统做事情。今天是让我最有感觉的一天也是新年的第一天，也是川普总统做的两件事情让我想的最多的这一天。所以我很感恩，真的是我一直以来都这样说，我像我们这些人，尤其像我这样的人，自以为读了几本西方经典从柏拉图一直读到多尔斯，个个都是自以为意。然后我读多了以后，我就觉得我也是一个知识分子，我也能够塑造人的灵魂就中国人也是这么想的嘛，叫为天地立心，是吧？为生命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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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搞就是这个什么，就是横渠四句，是不是你这种东西它已经成为我们的一种生理的习惯了。完了以后，你非常的觉得自己很美很美，但是一旦你真的是进入这个西方思想史、基督教思想史的传统以后，尤其是当我看见川普总统他做事的方式以后，我才彻底的从过去那种自我为义的左倾的知识分子的状态走出来。所以我是非常非常感谢川普总统的，没有他的出现，我至今肯定还陷在左倾自由主义全球化这种非常愚蠢的乌托邦的幻想里面，我根本就靠自己也走不出来。所以我说了，我过去做对了几件事情。第一是我花了很长时间去读圣经，但是光读圣经你不行，你必须要有现实对你的击打。第二就是川普总统他在这4年里面用他的不可思议的行为扭转了我对这个世界的看法，真的。所以我觉得我们是很幸运的如果你是真的有认识自己的能力，愿意反思自己，愿意悔改的话，你会变得跟过去完全不一样。谢谢大家。